7月8日，许亚军晒出一组大儿子抱着小猫喂奶的照片。许亚军的大儿子仔仔穿着牛仔外套，虽然没有看到正脸，但也能窥见他帅气的长相。仔仔是许亚军和第三任妻子何晴所生。许亚军和何晴在1995年拍摄《风和怨》时结缘，2001年儿子降生，2003年离婚。许亚军在谈及大儿子时夸赞仔仔很懂事，他很聪明，他原来一直叫阿姨，后来跟我爱人结了婚之后他还叫阿姨。当他知道我爱人怀了孕之后，突然自己改口叫树妈妈。他那时候9岁，每天没事就拿本书坐在我太太旁边给弟弟讲故事。现在他和弟弟感情非常好，他上寄宿学校，每周末我去接他，他一上车第一句话都是问团团呢。团团是小儿子的乳名。小时候的仔仔长相的确没有现在这么帅气，如今16岁的仔仔脱离了小时候胖乎乎的样子，变成了帅气的小少年。